平台期的窗口电台之音的朋友，各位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朝的少在电视市场。下期节目开头呢，先来听一曲《三足唱》。下了雨。
唱一曲响应安奏，弹一句诗音千万，相依相伴几多载，红男儿女人家难。今朝开始呢，伊播出的是8月朱韵、季承久个人平台专场。季承久是国家一级演员，现在呢是所在市曲艺副主任、张家港市曲艺主任、张家港市平台艺术传承中心的主任。伊演出的代表作呢有上片《闪光影》、《发花花》，为呢《三更天》、中片《千岁》、飞来的蓝布、短片《良心》、《重逢》等等。一趟专场演出的节目呢，侪是传统经典精品搭近年来获得大奖的新时代的主题作品。接下来呢，就请大家一同来欣赏这个纳税节目吧。欢迎大家来到国家一级演员季承久首twe台视淮北专场演出。我是苏州广电总台电视书场的节目主持人黄磊，大家好。我是于三良，大家好。我想首先呢，在这里我们要预祝今晚的闭月之韵，季静娟的评弹专场取得圆满成功。对大家带来表示热烈的欢迎，谢谢大家。那么今朝这个专场呢，有一个名字非常的雅，叫闭月之韵。小梁，你知道这个闭月之韵这4个字的意思是什么吗？我呢还不晓得了，你们当然也晓得个了。啥叫闭月之韵？闭月天朗向的月亮。之韵是自来花香的香韵，4个字连起来就是讲，让一轮明月下头闻自来花的香气。句话诗人话意。笑死得蛮诗人话意，但是呢，不对。不对啊！不对。我们来再刚刚看啥我来讲不来听啊。季静娟呢，她非常尊重她的3位恩师。所以呢，她今天这个专场啊，闭月之韵4个字的名字里面就饱含了3位恩师的名字。对个，你想想看，就有3位先生。对，3位先生的名字开了里向来。没错。一个先生张碧华。没错。碧在里面了，对吧？碧对。一个先生尹一之。没错，知韵的知字在里面了。对个。还有一位先生周希明。没来海哇？没来海是吧？没周希明哇？那我解释给你听啊。周希明老师呢，相当的谦虚，他觉得他只是把自己的一半记忆传授给了他的弟子，所以呢，用了他名字里面1个字的一半。周希明的明就是明天的明的一半，就是这个月字。闭月之韵，为这个名字喝彩鼓掌。有道理啊。有意义，有内涵，没错，有深度，有温度。是的，是的。就是个。对，我们言归正传吧哈。刚才我们欣赏到的开场的节目呢是评弹小组唱《张家港好风光》啊，为我们表演的是张家港评弹艺术传承中心的青年演员，他们通过抒情的演唱展现了张家港的一种精神的风貌哈。在这里，让我们向他们表示感谢，谢谢他们。好，我们演出呢正式开始。首先为您欣赏的是新编短篇台词《良心》。这个一出短篇台词，对季承久来讲是非常具有纪念意义。因为让纪念文人来随时凭这个一出短篇，你台上的表演获得了中国曲艺再加奖末代表演奖。好，所以今朝这出短片，先把大家首演国家一级演员司马怀。好，掌声欢迎他们。所以为良心，啥叫良心？就是一个人要有一颗美好善良的心。是在一个人的思维行为，主要是看你这颗心得到智慧。所以讲，女张刚刚银房龙山啊，属于这样一位。姓习，对面一个良叫习良。40开外年纪，马上偏上50出头。哪为这样艰难呢？因为你头发稀少，我个脚呢还有点欠，但我比他有点像的，所以说我比你懒，但是我的脚不欠。前两有个囡恩叫丫丫，不是亲生，但是从小拍拍就认得来，今年已经10岁。大同街个眼睛嘎嘎个不亮，一只小小活龙，但我有点像，不过我比你大，你比我小。今朝是5月1日，囡恩丫丫的生日，前两。一个来早起来准备煮一桌丰盛的粥菜，一桌是梅果菜山肉，2条葱开鸡鱼，3两鱼包货，4鸡头炒8叶，
为着呢清正童子鸡。龙海司仪呢，夜农两高头叫啥手浪夫妻，都要等一个人，等啥人呢？房客对孙女之间杨守平，讲述张家港人。10来世纪，前两个房子贫富宽裕，外加搿个一三个也留不了囡恩爷爷，但是被那个杨守平看中，而且愿意出多一倍的房钿。半年相处下来，关系结合，而这个杨守平来得个欢喜爷爷。爷爷还没欢喜丁阿姨。今朝是生日，地位瞒脱你的，不拨你晓得，准备拨你一个意外的惊喜。一看嘛，辰光差不多了。平常呢，一些辰光平阿姨总归走来的。那今朝为不走呢？我前两有个习惯的，在吃夜饭子呢，你要看电视新闻。现在快，我一只2岁的18寸餐厅打开来，一看嘛，是和尚没头像的。哦，年数长的，灵气兰花着。爷爷拎得清，也想看头像，只有趁里吃耳光。所以去过来去只3岁，望准电视机壳子浪向啪一记，耳光一吃，头像就出来。现在播报今日新闻。当前最有希望的年轻一代的时装设计师杨素萍女士，在这次全国大奖赛中荣获金奖，她的作品获得国内外专家的一致好评。爸爸，爸爸快看，是平阿姨！爸爸，快看，是平阿姨，是平阿姨！哎呦，我已经当你是个普通裁缝呀，原来是时装设计师了呀。虽然这些辰光，杨素萍就来着，一身时装非常得体。爷爷，师兄啊，我就来着。平阿姨啊，刚刚在电视里看见了呀。平阿姨，你真酷！哦，这个一下呢。平常已经当你是个普通裁缝哇。是裁缝哇，而且是这个女裁缝。平阿姨，你知道我和爸爸在等你回来吃饭，为什么？哦，丫丫，阿姨晓得管。今朝是那丫丫生日，等阿姨就来嘛一道吃生日礼。那可，阿姨帮侬打着这生日蛋糕。平阿姨，你怎么知道今天是我生日的？一定是爸爸惜命了。我从来分享几个话，肯定是个3句话头，自家不当心露出来的。平阿姨啊，哦，破费呢？好个一下呢，丫丫，快点来点蜡烛，设置彩色蜡烛，点上插哈。丫丫，快点来许个心愿。谢丫丫郎先啊，从养出来到现在，从来分看见过妈妈那样子。同我才有妈妈，随我没妈妈。爸爸曾经当我讲过，我不是你个亲生囡儿。我爸妈有着你自家的爸爸妈妈来认我，而自家妈妈呢，再还要像平阿姨自家。那么这个算是我的心愿吧？对，平阿姨，我的心愿许好了。那么师兄啊，我当然来唱生日歌再玩，就要生日快乐。侬忙玩。哦，那么你起个队呢？起个队。丫丫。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爸爸，你唱的太难听了。刚才讲我不会唱歌，还是平阿姨唱的好听。我当然了。丫丫，快点来吃蜡烛。谢丫丫连续3口气，蜡烛起引，今朝个3句的过生日过得开心得不得了，开心得了不想困觉，也困得那平阿姨上床，为要见你阿姨讲故事不离听。等到侬困着，前两日我台上向吃上个菜，水煮开，再来里再一只。丫丫，师兄，今朝真的要瞧瞧你啊！好个下个小吴家，师兄啊，我以下辰光想吃点粥呀。现在你要吃粥噻？哎呀，我屋里向粥不管，不爱个，我在单个3点里我来接毛。哦，那不要开嘛，我有了你呀。说完，个杨守平自家包包里向拿出来一瓶法国路易13 XO。师兄啊，那陪我一道吃点哪呢？我不会吃粥的呀。啥玩？那么吃这个菜也没做完，个鱼板好上1张半。吃鱼要粥不要菜个呀。哦，那么吃这个板子没呀？侬问中西结。中西结了。那么来年。杨守平手夹边角说里打开瓶盖，得喝2三碗。师兄，请来，平阿姨，请。师兄啊，那我叫恁老兄，那么你到呀平阿姨，
我真的有点吃不消呢。那么我还能啥呢？叫我们平妹、阿妹、小妹，哎，哪不能叫我高妹也不两个呀？还能妹妹嘛，我还不吃口呀。来，先做呢，我的金子。谢谢，来。跟那家爱克斯我呢，像克水压死我。师兄，我想请教那3个问题也可以讲。哦，你有问题的？哎，搿你有问题呢是过门哇？第一，丫丫是个奇人，那为啥肯鲜肉？鲜肉多来肯定吃得副小苦头吧？今朝也可以讲点拨我听听。第二，那对丫丫个爷老娘们还有些想法了看法家。第三，那阿谈跟李为啥到现在不结婚，单身3个问题，从来分与你们几个，我们今朝问的，哪回答你呢？安米得来。第一个问题，我哪会水里摇摇？那个要从12年前5月1日早浪开始讲的，我们大家侪晓得，水脚踏车的呀，要抱腿头的呀，开出门来预备出腿嘛，一看，耶，地浪向往下一个垃圾纸吧，里向一个小牛哭是哭得来，一张条子写得清清爽爽。5月1日凌晨出生，宝马哈星人努力收养。我看你实在可呢，不说得这样，是努力办得屋里。但我晓得个，现在不还随便收养小牛的，还是领养要，我办事交关有关部门，再有呢，终于确认领养关系。你讲俺吃过苦头嘛，搿已经过去了，非去多提噻。还有，我为啥要收留瑶瑶呢？今朝我要告诉你，我还是一个弃婴啊！师兄，恁小也是一个弃婴呀？我从小就看习作文我丫头的，所以我现在收留瑶瑶呢，还是得所谓一点点个尾巴呀。第2个问题，还是觉得辣蹦蹦的。我对丫丫个爷娘还有看法，本来应该讲我对你自家爷娘还有看法的。那我养子下来啥地要剁他呢？养下来要剁他，你狗菜菜养。没来我这样的，世界浪向没有爷娘不欢喜自家3辈的。等到养下来要努力攀起呢，肯定说不出个苦衷。那我对你自家爷娘还不有意嘛？对丫丫个爷娘根本就不啥看法的。你别看丫丫年纪小，蛮懂事的。83个辰光我就跟你讲个，我不是来亲生养。到亲生父母呢，这点爱点会得来寻来的，所以身上子头巾一直辣辣剥。我晓得，这个一日迟早会来的。第3个问题，俺谈过恋爱，现在个艾克斯哦，吃出点味道来了。当然谈过交关，不是伊比我老，是伊比我头发少，伊比我穷。顶关键呢，是伊比我边浪有一个爸爸。那么我想，你都要嫌弃我爷爷这个谈也不谈，说留下来还有人要来叫着，我狗才先回头，不谈，谈也不谈。 3个问题简简单单、实实在在，来前天浪讲，杨守平浪边浪想听，搿眼里不愿自己了浪过来。师兄，那个心真好来，走在到到。你有点吃债是吧？师兄，那为啥不问问我个为什么？不，我唔少要问呀。应该，譬如讲一，我为啥单身？第2，我为啥非要其人大？第3，我为啥晓得今朝是爷爷的生日？这个3个问题本来我倒有点疑惑呀。咁么平阿爷，你还讲么就讲嘛，不讲嘛，谁非去讲你噻？谢谢，师兄，那拨我几分钟时间，让我来讲拨侬听。这个12年前，一段伤心往事。嘿喽喂，风雨碎了。 心。 我问你，你有点吃债是吧？心。 我问你，你有点吃债是吧？ 心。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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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问你，你有点吃债是吧？
牛是相见女，贫穷困苦受我身，我佛狗娘有病，下地你上去，这千金送得我挑在身，谁在深夜里真里称，我送东沙大高声，只一场中有风声，口中有几落，落在口中声，来落中这否有声，良心厚厚我养手，别再来让我拼命工作，做出自我价值的辰光，一让噩梦开始走。一个年轻人，他天天也最精神，他是个个一样亲嫩，我都是心忙爱深。谁在那一天，谁在那一夜，我的不是言语，抗不是心，与他一两一心。自从飞又黑，天上雨纷纷，我们相依相偎在有灵，我在他耳边讲细心，是我一语良云，想念腹中的小生命，拿起他背影都忙手，他粗短的声音歌颂我杨守平，他是一个没良心，打来着他泪也是的，匆匆去，是什么也奇怪，这么大声争，从此下是福音谁见我妈妈深黑的后痴心，弟兄啊，他放出了许大女，他放出了孩子们，他放出了狗口女，他放出了杨守兵，他放出了秦国说，他放出了一样心，
一个瓦良心，弟兄啊，我总这有恩，以后用。家里饭杂不人混，我等待富贵期，希望神他应恩。我梦里是我神，我是头14年，像那狗冤我拍几趟想打他。但是我活不落水，因为这个是我的闺女，还是你的闺女，我为了让等里走来。但是师兄呢，还晓得，帕木王子这个心是黑的，假使好个白个楼是花的。我记得我爷前个一日夜里，女工在走起着，宿舍里香水上我一家头，当时我头皮痛是痛得了，我晓得个样子呀，边浪下也没其他也没办法，我抽着一本初级的妇幼半天书，那个仙女样子下来，总是为何娘娘我两家头侪没太平。但是我晓得这个场地我再也等不下去，我还没办法抚养这个仙女，于是我做出一件非常荒唐愚蠢的事情，弄我娘的责任推不知所谓。对不起，那细了。你还是农家子呀？其实师兄，啊，我养手边也是一个坏良心。这个10年当中，我拼命工作，拼命活着，我每一天在用眼泪洗盘饭，我每一天在老说我个良心。我好几趟到你门口，一直悠悠接浪口，师兄，你是为白呀呀，一否？你猜我女儿一夫一人，不是情深深情深，我始终不嫁这内中心。我感觉你是两兄，我钦佩你和平英，我恨死身斗女臣，差对海里是情深，谁会那句难平心？我是你的才会好做人，我是你的这个是我个女丫丫妻子都小苦的，记了我半年当中，我两家的清清爽爽，而你讲成轻蔑的这个几句话，不想讲给我听，我认为不公平，你不讲我讲。我晓得当时辰光为这个一张领养证，你高台里向要办菊花大寿，正是为件白头家境。对噶，一个男人，一个单身，一个经济并不富裕，而且家外有点不方便的人，也能够打下这个线头。大家侪有点怀疑，但是你呢，为子丫丫气质莫黑，一走呀一走娘，一把屎一把屎，非议其非。丫丫不拿事吃，你麻烦去哪分？你是每日天一醒来再起来磨新鲜的豆浆不离去，让你健康生长。为子丫丫人有生自家，让你吃最好的。有辰光我晓得你为了饿头皮。有主要生病发热，你进入房子里一日一夜，一讲天内饭内，你才克服过来着。世界上像有啥人和大难比？那个良心是亲自当的。师兄，这个半年来，我从你身上学到是做人的道理，所以师兄，我真心要求你，你既然说的是我个女丫丫，那么能离大一个娘一道血流吧？能看哪哈？
哪一段水了？哎，够不来，够不来。为啥？说我头发没这样。哎呀，只要那良心好。说我脚会欠呀。搿配不上，配不上个应该讲是我。不，搿个。你到两家头讲闲话，爷爷才听见。现在我来开心的来，么眼睛开开。爸爸，只要你人好。丫丫，爸爸，那快点见妈妈。田阿姨，我早知道你想我妈妈。丫丫，快点过来叫爸爸。爸爸。不，我们哪是你爸爸呢？爸爸。我还得个，我还孙子是你爸爸的。师兄啊，那不要有下顾虑在，我们应该生活了一道，我们应该是一家人。你应该是一家人。应该是一家人。我们来听众你都看呢，你说啊，应该是一家人。听我讲。这边才是良心，一曲上传杀水的颂歌，用以最传统的表演方式，歌传至新时代的真善美。所谓传统的表演方式呢，就是大家经常看到的，还是刚刚所看见的一足两仪，男的上水，女的下水，男的弹三弦，女的弹琵琶。你唱我伴奏，或者自弹自唱自伴奏，那个是你最传统的表演方式。但是我们一只节目要颠覆大家平常日脚的概念。颠覆啥个概念呢？让声乐家有一种演唱方式叫副伴奏合唱。那么最近呢，让提升浪向流传一只节目，也非常的轰动。上面是中央电视台放过的一只节目，叫人声伴奏。当后上塞，梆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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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像管弦乐啊、弦乐啊、铜鼓乐，全部是人声，交关个轰动。那么呢是其他嘉宾的，以平台家还不够。今天我们是首创，我们一只节目呢，随是人声伴奏，搿只开篇叫伤。但是你唔拨琵琶，唔拨三弦，是用人声、用人的喉咙弹奏琵琶、三弦来伴奏，是最唱第一次。下面就请听大家由基层区一号陈美东市委陈宪忠为您演出人声伴奏的台词开篇，上掌声有请。
心。洪水此去复斗楼，复斗楼。观众朋友，今朝节目带大家结束着，明朝同一辰光继续欣赏必要知音知音酒个人平台专场。观众朋友，再会。唱一曲乡音婉转，道一句世情千万。相依相伴几多载，吴侬软语润江南。毕业诗韵寂静间个人评弹专场，3月16日起，苏州电视书场带您一览芳华。平台就是敞开平台知音朋友，各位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朝的数字电视啊！继续请大家欣赏必要知音知音酒个人平台专场。知音酒呢是自从李诞传人张碧华为呢胭脂台的创始人，银叶子周派传人周希明，来传唱李诞、香香台、张台，嗓音醇厚、吟腔婉和，吐字清晰，演唱呢声情并茂，所在的角色个性鲜明。栩栩如生，深得三位恩师的珍重。咁么接下来呢，请大家继续来欣赏专场的精彩节目。诗爱如山，诗爱四海，诗爱永恒啊！对，我觉得师傅对弟子的接人呢，与做人的方面，更多的是精湛的技艺传授给了弟子。对，王亮，你刚刚一句精湛的技艺，那么我倒要看看你是。那么你电视书上注资搿点年数着是吧？说出闲话一看嘛，讲得相当的不错着。不打针。啊，不能别客气。那么我要看看呢，你平台以后最基本的技艺是啥么子？技艺么简单个，你问了抠门里向在。我电视上注资也10几年在。好，你听下啊。舌血弹唱为一。好，呱呱叫，意大利，这个也够力是吧？舌血弹唱一。那么其中把了第一个就是舌最重要，不是？2分舌，3分唱，舌实以舌为主。对个。那么呢，我来所以让大家让你来见识一下你舌个味道，舌个韵味。没还呀，我在这上节目呢。上个节目呢，就是由周希明老师带着这个学生子继承酒一道为大家来表演一位以舌为主的诗，叫《分析别失望》。好，有请师徒大，有请。分析别失望，可能啊。
作为别书王，实际上心里想与豆芽金龟生。那金龟生啥然后气着呢？心脾受罪，立得鼎鼎为你，后去三三杯，斜上龙底，搿只法华庵也去看了。不呀。那文sĩ天天吃生活，今朝皇帝总归担心了。大娘娘一看到天，好在文sĩ身上想，贵州皇帝马上张皇拜帖，我文sĩ要弄在俺们的以外，要礼比上下，靠啥的？皇帝说得去不用上，哎呀，文sĩ一时于心不忍，果然只有一个办法，快点花个银子让你打去。皇帝家务慎重，踏进书房间一看嘛，文sĩ眼朵都受了浪。文sĩ啊，文sĩ想得个豆芽金龟生也生毛病子。那么今朝你为啥不出去呢？为让心豆芽还有蛛丝马迹留下来。虽然已经成功是几十大，但是不细心，现在一本书一本书浪费，非但原来一样没啥啥，可是也能有点神思恍惚。现在听见有人喊，头抬起来，看着几十个跌打，才看清爽。哦，王伯伯，总算认得还认得。文sĩ啊，王伯伯，大义口语消息，豆芽不谢谢王伯伯，看上去我文sĩ我不认罪。告诉于你呀，大义出门为怪，大娘娘心中不容。方才明老奴要到张王拜帖，将你送至衙门以外。文sĩ呀，王伯伯，我在想，这个林子难花法，将我说出来快点拿去。现在你去讨，这个我不会讲，也让你拎得清。你想一想，大义不能够收，那定然谁的回报啊？他在等于你自不相违，要够快谁去谁对。文sĩ啊，一个人啊，死了都不追晓了。大义为人虽然，倘若你不出大义为类，哎呀，谁用交代？各位文sĩ，我在想，我拜帖张王，谁即为累，深深苦读，早作准备，明白了？讲得给大皇帝对你呀，眨眨眼睛，花花直播。太客气，当然身体健走，忙正张王而去。那王定一句，文sĩ肯定会得眼了啦，辣浪想，王伯伯讲真搿番闲话啥意思？啥叫啥奉旨豆娘娘之命拜帖，要弄我送到衙门里向去？啥叫啥豆芽只寻让衙门里等我？啥叫啥没交好辰光要叫我再拿自己？哎呀！王伯伯搿个闲话意思再清爽不够，叫我文sĩ大句话，葛么我也要大，我不大，我情愿送到衙门里向去考察。如果一大，真个逼得我得回上东御驾时，我天津皇后也打不起。代表讲，如果我一死，豆芽回转来晓得我文sĩ是不拿豆娘娘逼杀害杀，你肯定会恨拿豆娘娘。但搿些辰光你都夫妻一夜不和睦，豆芽气得一夜一追的，葛么现在你叫我追么追得老大气呢？我也不请求朋友，我实在不舍得离开苏州，离开囡儿，离开王伯伯，离开方兰妹妹，不能不舍得。如果不舍得，一时一得我势里了，我势里啥人晓得？那么为此干一事，出去对一对吧。文sĩ拿定自己准备追，那么你心里想，阿有豆娘娘的，但是一点也不有，因为豆芽失踪，我同儿有责任。我的责任就是时时刻刻盯来豆芽，那么你心里想，恨豆芽当初不当之后谁追你，但是还不恨。
晓得头呀是有意岔开我，你是为我好，你是想搿桩事体不让我牵进去。刮来刮去只一分，我分看出头呀个心思。葛么文先最嘛也有同龄人之年，有改平常辰光头呀欢喜你，但现在最起码要有200两银子，所以拿搿点银子当成一只银巴，所以准备好一只3个报告，也想打出书房。就是听见内侍王两手唱，切着风发出嘎嘎嘎的声音，好像头要老遮后自家。文先啊，你没得罪呀？文先已经回过身来到内侍王，拿搿两手唱乖乖哈，结果他又得来。所以再看看头要经常困个搿张榻，再望望自家经常困个搿张铺，搿眼里翻向外的是头呀。你带起浪老大，你也晓得我不头娘娘逼得实在弄不落，我只好追着头呀。回忆往事痛头上，记得从前你我的在水上，西太夫人是一名法。想当初大义他年上有我分析在一把，志不生弟兄，情义深义上。谁能拆退这一桩？大义谁敢破？我分析就做双。大义心不深，志不同一双。18的切切话，一时唱戏的体亮。大义铁灯笼，我分析谁一把？大义是信用，我分析地球强。他催我早睡，因为明日不可我是光。上归位，我冬儿痴他心光，记得去年城里的一笔，我你干啥呢？西双大义出一水，情事都与他许有愤怒，迎来飞下东浪，大义是谁手的兄，义无法
十内放。粉丝一边哭一边想，一边重新整理搿只书房，就卡卡隆隆、手手指指、一一对对、摸摸搂搂。到时候想着，哎呀，豆芽个他爹为啥箱子分上手？用不良为人是个对手不得了。搿个是豆芽一时兴起，搭起个朋友各一个为围对围在菜篮里向，所以去过来搿只箱子拉开来，打开来一看，围对围在菜篮里向，那么定心。所以那个箱子开得扭曲，但书桌旁留下一张字条，表明心迹。豆娘娘，你怪我罚我谁不有呢？因为豆芽失踪，我同儿有责任。我现在去寻豆芽子，如果寻得上豆芽，打豆芽一旦回转南岸；如果寻不上豆芽，我不面孔见你豆娘娘。等到小孩之后，你的电话卡一卡，所以人出的书房，两手门大大上。搜一搜，脑部也是往正手浪向一挂，手一大露出来。南京里向我走你的，我还要去回头一声王伯伯，一想收在。现在去回头王伯伯，只会叫王伯伯做男人，下趟再补寻吧。现在追过来到门房间，最近阿哥我要回头一声，如果不回头，对不起你，所以打上来嘛。去听哥啊？哟，粉丝兄弟啊，那。刚刚起来，我起来只上院子。哦，我要出门子。我要出门了。想跟你回头一声。哎呀，出门我要回头，我做啥用不上过来。去听哥啊，如果不回头呢，我粉丝对不起你，去听哥。咦，这句话倒是奇怪，经常出门从来不回头，今朝不要回头，这个是一忙得谁？所以你这三不够，啥意思？得罪，对，是要得罪，应该得罪，赶快得罪，我知我来才得罪。是要回的。小强哥啊，文熙兄弟，我这次去那个书门看看哈。对呀，门也看好，定要紧。那么最么3、7点？对，最3、7点，饭多吃点。那么小强呢，当我稍回头一声。我晓得，当我稍回，不，当你稍回头一声。小强哥啊，可你这个方来妹妹多多转应。我会对方来妹妹多。来得还得这掉了，方来妹妹，我倒不来是啊！我有什么？谢谢。那么我带几句闲话来。小强哥，你这个讲我那里听。粉丝兄弟啊！小强哥，出门啊！关照你啊！天冷，扎衣裳。哦。天热，脱衣裳。晓得。冷热要当心。谢谢。吃个里向也要当心。眼睛张开。甲朋友看看真。然后一句。知人知面不知心，话龙话虎难话骨。那么，既然晓得，都要不让给到我的，我那里听，都要不让收走呀。我那里听，好了，来有。你要心里要活到对上几家。飞呀，我那里听，飞得远呀。我那里听。那么，你在外头有句闲话叫“怀追上风，自家不容”。我那里听。非要听着，走吧。去听哥啊！我追着。现在你走吧。追哥哥啊！分你啊！我追着。你走吧。亲哥哥啊！亲弟弟呀！我追着。走吧。亲哥啊！让留下来该来夸赞，这个一走，8年走来，粉丝不得了，谁品抽奖之责，谁品董老爷叫粉丝荣贵啊！季进球啊！这是啥？翻饭子，王叔啊，
女性粉丝用过手去不拉的？没好啊。你都没有，然后听出啊，我的节目行情是，请听我一答。张家港就地处海头江尾，浩瀚的长江，孕育了滨江儿女，也滋养了勤劳、善良、以打鱼为生的张家港渔民。接下来这节目呢，就展现了渔娘对美好生活的向往。这个节目由徐伟作词，弹词音乐专家吕永明先生谱曲，请欣赏弹词小组唱《渔村摇篮曲》，领唱季静娟，伴唱张家港传承中心青年演员，一起来欣赏。
一家两回去，两回去，永历山内成一岸，爱牛的神灵。杀到此方，神风神水，并不白。心思忙兮。
王来啊，今朝的演出真的是高潮迭起，而且是嘉宾云集啊。好，接下来呢，也是一只做无边一个节目。哎，这只节目相当的特别，你是远道而来的，没错，山东贵客，没错。哎，有谁呢请我们的著名快板表演艺术家，也是我们中国曲艺最高奖牡丹表演奖获得者李连卫先生，为大家表演快板书《西湖情缘》。掌声有请，有请李连伟老师，有请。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了一段快板儿，是中国古典爱情小说《白蛇传》当中的一个片段，根据古词改编的《西湖情缘》，希望朋友们能够喜欢，谢谢。《白蛇传》的故事传千秋，天上人间爱情流。说这天清明佳节日，徐汉文上坟插柳梢，在这他把这个西湖游。徐汉文来到了断桥上，弹着剑，风摆荷花，止不住的乱点头。河岸边倒在这金线垂杨柳，一片片的桃花杏花含苞怒放，清澈的泉水一个劲儿的往外流。打鱼的舟船来往不断，进了几个渔人，正在垂钩关不进。桥下面金鱼追着银鱼走，抬头看，嚯，片片乌云遮日头。紧接着一阵阵的风雨冷飕飕，止不住的刺骨头。再看那许汉文，蓝山全被那雨打透，他心想，我不免买把雨伞，早往家走。想到这儿，在那桥头买了一把油布伞，湖岸以上雇了舟。许汉文登船，船还未走，哟，岸边上来了那千姿百态、万种风流、如花似玉、轻摇玉体17、18岁的两个大妞妞。您若问来的是哪两位，他就是青蛇白蛇，她们姐妹二人把湖游。大姑娘不过18、19，小姑娘也就15、16。二女子长得多么清秀俱，都是梳的苏州头。见白娘子头上的青丝如墨染，不用说，使得都是桂花油、压鬓簪、遮鬓钩、横竖簪、花簪头，两鬓梳得光又亮，小抿子抿得多么光溜，多么光溜，多么滑溜。蚊子落上劈了腿，苍蝇落上栽跟头。左鬓边带着花一朵，颤巍巍巍巍颤。她本是天蓝色带福的一朵美人球，元宝花的耳朵，灯笼花的坠儿，巧银匠打得如意钩，眉如柳叶弯腰细，杏子眼来往转也赛水流。哟，旋子花的鼻梁，烟的花的口，糯米花的烟，它是四漏不漏就在那个唇里头，红的是胭脂，白的是肉，雪白的小脸蛋儿，透了那个红嘴头。正好比这6月的荷花，在那水皮露不亚于那不露皮的鸡子儿，在那胭脂河里揉，粉和着把它露水打了7、8宿。您要是放在了玉石冰盘，照是一照，红的透白，白的透红，滑滑溜溜，溜溜滑滑，好像涂了那么一层油。这个白娘子，雪白的粉颈，金锁链露，不用说，里边它的一个花兜兜，上身穿靠白色的小棉袄，棋盘领，亮花扣，四香系着包云头，里边衬着粉红领红缎子夹袄套在里头，翡翠系着戴满了手，赤金镯子造龙头，中衣穿的是英格绿，英格绿的中衣是青州绸，蛇皮花的裤腿缠丝带，上绣着狮子滚绣球，粉红色的绣鞋，雪白的底儿，也不肥也不瘦，没有遮没有皱，五彩的丝线绣上头。这边插喜鹊枝头站，
那面插鸳鸯水中游，鞋后跟插了一个七星拱北斗，鞋尖上绣了一个牧童来放牛。这位白娘子，雪白的裹脚布，麝香熏透，让人闻了一阵一阵把魂勾。有一位老汉闻见了味儿，一个劲儿的往前凑，瞪着个眼，低着个头，脖子佝偻了几佝偻，有心往前凑，又怕人家揍，有心折了吧，心里怪难受。管他挨揍不挨揍，我这凑上前去闻个够吧。许汉闻看罢，他这止不住的乐，哟，惊动了白娘子。他这抬起了头，他闪目就把这许仙看，从脚一直瞅的头，哟，这位小伙年轻帅气，模样真清秀。他那二目传情，齿白唇红，如同挂彩釉。皮肤细腻，五官端正，标准好个头。这个举止大方，透着文采，感觉文绉绉。哎，要多帅气有多帅气，英俊又风流。这貌似潘安，美过姜昆，气死李金斗啊！这个小伙长得太帅，把我们曲艺界当今公认的两位美男子姜昆、李金斗 PK 下去了。白娘子了，这么看他那么看他，看也看不够。小青们在一旁顺水推舟，哟，这位少兄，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你，总感觉了一阵一阵的好面熟。许仙闻听这番话，迈步走进了舱里头，在哪里见过你的面？我怎么一时想不到心头？你家住的哪州并哪县？是不是时常到杭州？许汉文一旁连赶着问，白娘子的未曾说话，面带羞。你问我的家不远，东门外路北白家楼。老爹爹做过江南太守，谁人不知白君侯？白素贞就是我的名，小青妹伴我在绣楼。皆因为二老爹娘下世去，抛下我们姐妹二人苦度春秋。小哥哥，你问了我了，我再问问你吧，你家住的哪县并哪州啊？许仙闻听高秉手，小姐姐请你听我说从头。我名叫许汉文，年方19，几代祖居在杭州。北门外坚实的胡同玉巷口，保和堂3个字本是我的祖上留，皆因为二老爹娘下世去，抛下我在药铺里面把这药匣抽。这许仙边说边把白娘子瞅，白娘子含情脉脉，把那眼神丢，他也看，他也瞅，这就叫窈窕淑女，君子好逑。要按现在的话来说，那就是王八看绿豆。要是按照我们山东济南人讲话，最有意思了。哎呦，俺那亲娘，俺那亲爹呀！你说这两个人啊，就一会儿的功夫，这就黏糊上了。话也说，船也走，不一会儿靠岸拢住了舟，下船来，许仙他把船前负，3人一路奔了杭州。3人就在路上走，就被那一街两巷做买做卖，逛荡游玩，回汉两教合唱，老道男女老少一个一个品组论头。这个说耶，许仙上坟去扎柳，从哪里拐来2个俊丫头？那个说，哼，现在全国正扫黄呢，这小子顶风而上找挨揍。许仙闻听好难受，面带羞，回过头，尊声姐姐听根由，要走咱们还是分开走吧，这人言可畏，要不人丢，万一他们传到了互联网，咱们可吃不了兜着走啊。小青说，你们这是自由谈恋爱，上网造谣要追究。白娘子闻听微微的笑，小哥哥千万别犯愁，既然你不愿跟俺结伴走，我有件事儿，我想把你求，你来看看，这雨纷纷下得紧，让俺怎回白家楼啊？能不能把你的雨伞借给俺呢？借给俺们2人遮着头，女子不能去送伞，拉了你的假，明天取伞到我的楼，到楼上知心的话儿说不够，不怕你说上3年并不秋。许仙闻听心花怒放，把伞递到了白娘子的手里头，他们恋恋不舍，分了手。到下回许仙取伞可就进了绣楼。谢谢。
海口上海精彩节目带大家说着，下礼拜一同一辰光，你继续来欣赏北野之音基金酒个人平台奏唱。再会。唱一曲乡音婉转，道一句世情千万。哎，相依相伴几多载，吴侬软语润江南。闭月之音寂静间个人评弹专场，3月16日起，苏州电视书场带您一览芳华。平台前窗口平台听朋友，搿阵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朝的苏州电视啊。继续请大家欣赏北野之音基金酒个人平台奏唱。一趟奏唱上头个节目呢，不光有传统的经典精品，还有呢蛮多新创作以及新改编的节目。比方讲，之前播放的人声伴奏2，采用全新的伴奏形式来演绎的，让人呢眼面前一亮。还有呢，今朝播放的阿台节目，评话台词组的专上书形式更高新颖。接下来呢，现在一起来欣赏吧。那接下来大家欣赏到的是著名的一个爱情故事《梁祝》当中的一则叫《英台哭灵》。这个非常的有名。那么今次搭基层区一搭档演出的，当然也是非常有名、有知名台词表演艺术家陆建华老师搭里一搭合作演出。那么来想经典的段子搭著名的演员一搭演出，相得益彰，肯定精彩。于代理，谢亮，刚刚你看看我也看看哪子呢？接下来这个折子呢，季静娟唱的是香香调。对。但是呢，她的3个老师分别是燕之调的创始人燕之老师，对吧？还有呢，就是立意调的传人张碧华老师，还有呢，周派传人周希明老师。对。那他为什么不唱这3个流派，而唱香香调呢？你呢？前头交关册子里向已经展示出前头搿个3位先生的到综合的艺术素质。那么搿个王月香老师的香香调呢，还是你从小就欢喜的一种流派，唱起来还是相当有味的中规中矩。那么为啥会得唱一个流派呢？主要是尹彦之老师上平台学堂的辰光呢，搭王月香老师同时过几年，而且还是王月香老师的关山门徒弟。所以今朝基层就唱这个流派，是唱自家祖师的流派。师祖的流派。于代理回答正确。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欣赏《英台哭灵》，掌声有请。238祝英台，擂台相会之后啊，但是个38回到屋里向，一病不起，咳嗽伤势。英台多少些是悲痛欲绝，连发过亚洲公园的反对，大致人心中国一辆路车从上虞朱家庄直奔归基两家。曾经听两兄讲起过的，经归基东门沟前地区家随是里的屋里，现在车子一大路过来，过后几间车屋门口有丧事排上，等到这个车子停下来，应台的人已经哭得了一得不住的。人心也已经追过来，拿个鞋子也踩下来，还是讲当心啊！是，追孩子啊！倒是门口头有个人看得清清爽爽。昨日300个师童死绝，一口不做鞋子也来着啊！妖精不就是来？到灵堂上向去拜神。现在238屋里向是穷得了差价地皮光。穷得了烂虫在饿死，300死下来之后，
一般丧事没动的人只难办法呢。幸亏的那乡邻人家，吹地动的人子出来，勉强啊，拿这个丧事办起来。现在300个衙一听说不是？做银带来了，室内还有张面孔来了啦。我的儿子随时把你害死他的呀！嘎嘎好，嘎嘎嘎嘎嘎嘎，吊起来预备到外死去人那里。赣州再想慢慢讲后，那么儿子临时一个当口干的过该，说掉掉妈，我的银带两高头是真感人啊！你是真心相爱，留下来你都不能去欣赏你个，看不到？礼然往来，你来，那么我应当到外市去走一走。所以老子2根手手的忙正外头来，现在对着门口的一口，轰！这口就银带三家，八头八扎，哭得了一头不住。所以要进枪步上前，啊，作家小姐，向我儿不应身法，与老小姐有道而来，亲自祭奠。不当啊，不当！想老在此与理了。呀，不负大圣，想都与两兄谁在东窗，心生是害，你兄许谁？其余不点之理，与了不负大圣出计，贵不该当。应得在此开头。哎呀，使不得！来，小姐，快起来呀！多谢不负大里圣。边请。是，应得与人心财富，跟子那两来忙着里向进来，一大楼。所以呢，个人神思恍惚，个家底我三姑像打了个棉花腿了。那今里想收购一个奇怪的年头，今朝我来。我为两兄分析个，你让里向等我啊！现在人跟过来到给他灵堂门口，手对里向一口，中间挂下一块青布，对他一个电视，下头手台一对落蜡烛，烛光越来越，这得擦光前身的排位浪向，把地还是写得清清爽爽，方能2、300智慧。所以你得等到看脑子里想个一来，眼睛们在发火，家底我非想来的是你忙着前头要吊起。边浪向，搿我都要去努力抓一把抓了。谢谢啊，那家底我到是，所以你得跌跌冲冲冲到8台跟水，我举下来。各位辰光，这个啥气势有，胸口发闷。为了老乡，两兄阿为分析个，我为了啥上话啊？我还是让做梦啊！小姐，你不是让做梦啊？爱达的虽是300个铃铛，这个铃铛真是为家催促之节。什么铃铛？神灯乱人山，对他的是中计划，灵性是说相遇。在
一风为里分周瑜，那不美走个两水北，里内为情为义总理系。那三辈只为做云的，可杀两的娘来美。想那神仙真经举动上，绿下了东山家娃与美对，真结三杯作应对。你在领导浪向隔壁我对动儿拉到课三百爷娘还拉课边浪向从隔壁邻所从来套三帮子浪这个种病哭得来还是一得不住，真是为家一片可生啊！我不是老周末，我不是老周末。两兄说的狗屎仔，狗屁辰光做应台，这个啥个心，像个撕开了一样痛，懊丧俱焚。我是飞车，飞车把两兄姐，又不能嘎嘎黑龙来呼，夫君可怜我是飞车家的新娘。又不能来可拉卷，谁那上的谁只混来许，随即下西跳回家西门着哦呀神。那有心人竟逼住了头上身，我这次今日这才比，我何必当初来迷信问？我这那家弟兄一直能征服，我知道你两个狗请得我家面求婚，我知道弟弟应允配人情，我知道徐俩姐姐皆是人，我知道嘛正登大摆做新人，我知道水果敞开
会背的身，我知道嘛离身怕，我知道是最心个人，我知道身手花花就一定，我知道吹吹打打的两家个称，我知道好看纷纷落盈盈，我知道你两个个身处就我人心人，我知道嘛吹笛背地接人个听，我知道嘛红烛台上把宝宝来称，我知道送这东瓦落在心，我知道你俩兄弟来天花金我知哪里得罪把你不认成，我知那夫妻同饮加杯醉，我知道一个个上台中上比李人，我知道水性美都人魂，我知道嘛飞毛记载是法儿身，我知道你走个地来我走两亲，我知道不是几啦哟不分水底下是大黑金，大黑金，在一颗颗的地，一片凄凉声，口里我是新娘，非洲谁也是拉军。两兄啊，我这里嘛深深家，你那里是么为因？你阴阳相隔我内缘，两兄啊，两来你在营上，已在可度问两兄，那是俺可以国王身体啊，非伤心哉。应该可知一些，这个大个气松子弟，脑子里想清桑子弟。像我今朝到此地来说，要见见两兄再遇一面，而这个再遇一面，我是活生生的两兄，是冷冰冰的。你让等我来，你相信我一定会得来。我还有许多闲话要跟你两兄讲。我是这个世界上像是他的爷娘，对你最亲的人，对你最廉价的人。同住同床同睡，不是兄妹胜过兄妹，分成夫妻才是真正的夫妻。我和你两兄初次见面是一见如故，我和你两兄情深似海。我也对你两兄讲，我是非你不嫁，你肯定还是非我不娶。啥个礼，啥个规矩，这一次跑掉巨蟹云啊！我做人的谁是那200-300个人？想到该打，做人的身体勉强食一日。人心姐姐啊，财富与我，得得离别，我也见上两兄最一面。分看见人已经哭得搿种强烈的呀，在这里向不得看见是唯一不只能伤心哇，不来个，不能不理进去个。但是人心里向蛮明白，
汉学家的心思，汉学家的性格里没得脱落说，历史也进去，今朝不不理进去是不会得过门。那么学家是，你气不气？经济之水也出来个，这个一面啊！是，准备过来打，心目上想打来，晃一下，口袋里像是后气憋声，因而得见，一袋里向虽然只有200-300个人，可见在，这可见200-300。对南家北昆明郎领上了。脚跟头一再又再头，黑光地地天动，望过去，两兄2只手上就紧握，面孔浪向盖黑一张王子头，祝英台实在硬不住撒开人心，啪，10多个扑在脸上了，几只湿湿的个手，拿给了2-3把面孔浪向搿张王子头，轻轻地掀开一口，哈，这可见两兄面目如生。但是睡得了已经老自然，就像一只眼睛闭拢，一只眼睛张开，为啥会这样？两兄郎等我来，李委员我也等我讲。哎呀，两兄，谢妹来了，谢妹来了，谢妹。两兄啊，你爱不必来，为一家就难得你一什么心事未对开，你死在黄州心灵不该多你呀一笔来。莫非是两家在与你对着子？你哪怕当上的了你妹，你死在黄州心人不该多你一笔来，你的一开。莫非是口相思神永诀？你在病中时可配举妹，举妹为人得头家来，岂能双膝把药汤带你死在黄州，心人不该给你一笔来一开。莫非是你心中恨着马文才？我的爱妻是心不该给你一笔来的一开。两兄啊，我们履带相会，一几句我与你哥哥是当一对。而今是2分开，若后我的脸又受罪，你记得去动几句妹，我事事不讲这马文才，我是两家的人士，是两家的鬼两兄啊，你他也不出名上噻，你因我后家镇上了李文代，李文代来李文被么红，黑文被两被么黑的看上你两个红的开上我没应对，我与你们生日不能在一对，死后一呀一起没两兄啊，你好家村上来等应对，死后与你要同分。应台哭灵，那么更加增强之力抗婚的决心。
为情为义，在于心性化蝶。批斗到此结束。好，以上呢，最近提升下来是阿妹扎阿来节目着。哎，阿妹扎节目肯定分量也重，是的，啊是也难忙。那口袋浪向台子灯啥不得了嘞，肯定难忙的。所以呢，是一只创新的节目，以平台平台是平话搭台视的合称，但是呢，总归是分开来的，平话归平话，台视归台视。所以今朝这节目难忙着第一次。平台不分家，登了一台子，是平话搭台视的职务演出《三国周尚书》。哎，这个题材大家非常熟悉哈。对，通过这样的新颖的形式，演员的精彩表演，将这个历史故事可以说演绎的精彩纷呈，惟妙惟肖。对个，那么个演员呢，还是相当重量级的，两位平话，两位台视。这个两位评话演员呢，侪是当年13国大名家张国良的家族。一位是当年张国良先生文革之后重返时代，首个第一个受任三国演义的一位评话演员，叫金建良。哎，还有一位呢？还有一位是国家一级演员，以当今的评话名家陈锡伯先生。那两位台词演员大家应该非常熟悉哈。一位呢就是今晚的主角季静娟。那还有一位呢是专程从上海赶来的国家一级演员，我们苏州评弹界的可以说是全能高手，徐慧欣老师。好，我们热烈的掌声，有请四位登台，有请。94年，还就是公元208年，诸葛亮金相九军，义德不绝，夺取一座尚书归乡，所以今朝深入大帐，准备兵进尚书。现在大临机挪到手里下，哪位将军？牛的将领，兵去上啪！比郎向二将军郭营长首长得胜，到后门前躬身一礼，准是乖某有礼。今后你哪里？元清将领兵器长杀将军，须带多少人的马？本表足够了。二将军，上沙望中，随你够落水，得快马进到，疾风须发，要被家当心。准此仗他人之气，灭四级之威，30之内定其官相。收到了，这个领机到大帐去啦，在大爷吧。是。有请穆大狗来扎扎。将军，请上马。令珠宝砰，飞身上路。比郎像个副将追操，水里向老早已经准备好自己的兵，不是圣经中的青龙偃月刀。现在去指引上墓碑，有请大人一部将军龙刀在哪层大龙刀比郎像扎牢。手提青龙，偃月刀嘿炸，砰！龙刀一刀斩入一了，兵器斩杀，不死了！点炮灯咚当，不隆不隆不隆隆隆隆隆隆隆。
上上上，莫开情。你莫了王中叹一枚，此发心痛容易尽，你不能轻敌要虑深。杀君上杀出王中，能开嘎嘎嘎嘎噔，把我雕工忠心西十月，老你这人哟，喊声老将。世事胡乱，理当忠心汉室，良医基础，下马归身，死而造化，时机不算，龙刀锋刃而挥之，万而矣。呀呀！呸！举起头，把我之地。生起了终极之而要观想，刀山令能吹这山这样放马放哪马但你王中这种小喽啰的打，娘内是动手，王中想当仗呀，也不是请客吃饭，你不动手，根本我不信来，刀起不对，一招猛攻下山。这样雷击九龙山川，插铁马，王中有惊雷击，好啊！
体与众生君，杀！两家头杀得内分内家，天昏地暗，飞速追杀。关将军晓得，今朝要起身的王忠，怎能拿出自家苦家血迹，屠刀击归公是用头大计，老将军节节本能，不了马血洗的。飞下身，听见有声音响，关将军口之思将，回头一看嘛，哦，一个马术基地，王忠落马飞将，那么好杀上去补一刀。关将军一身光明磊落，终不趁人之危。为过来道理比老乡，王忠老将手起老了，灵犀两句，雷遭交锋，去吧！惭愧呐，惭愧！归公是马驾他，爹马送来，是终于也在配兵，老将是他须开弓，却无影。再开弓，谁而窥眼能？他已几分明报所人。还有下令把王忠在唯一是指地配神温厚吃罢的两神机妙手，关营长威震江上，唯一是指杀后牛，老将王忠众贵贺。这种阿姨对于指引基金就本人来组长带大介绍出，看这个呀，内上感想呢，欢迎三面屏幕下的一个二维码，加上这个官方公众号来登记积累。那么再开始呢，你就播出的是2017高收音吹苏州市平台头中青年医院风采系列专辑，欢迎呢大家收看。还有各种阿姨，再会。秋林尽染，忆悠悠岁月，余音袅袅，恰同学少年。2017姑苏运秋苏州市评弹团中青年演员风采系列展演之五子登科专场，3月20日至22日，苏州电视书场为您呈现。